2026年3月27日，愛的雙重核心，預苦期靈修，馬可福音12章28至34節。一位文士走近耶穌，佢聽見周圍嘅辯論，卻被主智慧嘅回答吸引。佢發出心底嘅疑問：誡命中哪是第一要緊的呢？耶穌冇迴避，乃直指信仰嘅核心。以色列啊，你要聽，主我們的神是獨一的主，你要盡心、盡性、盡意、盡力愛主你的神。其次就是說，要愛人如己，再沒有比這兩條誡命更大的了。回應內容源自《申命記》6章4至5節，同《利未記》19章18節，卻被耶穌合而為一。愛神係第一，唔係因為忽略人，而係因為佢係根基，全心內在嘅情感，全性生命嘅本質，全意思想意志，全力實際行動。愛神需要全人投入，就好似預苦期嘅悔改，捨棄分心偶像，單單歸向嗰位獨一嘅主，讓愛神不傳備，後續嘅愛人就變成空談。文士回應得好有智慧。夫子說：神是一位，實在不錯，除了他以外，再沒有別的神，並且盡心盡智盡力愛他，又愛人如己，就比一切燔祭和各樣祭物好得多了。佢洞悉到喺宗教儀式裏面，如果冇愛，就如空殼。耶穌讚許：你距離神的國不遠了。呢個不遠係溫柔嘅邀請，從明白邁向進入。文士已近門檻，卻需要多一步跨越，讓知識化為順服。預苦期正係呢一步嘅時刻，我哋容易好似法利賽人，熱衷辯論、守禮儀，卻忽略咗愛嘅核心。凝視十字架，耶穌以行動傳譯，佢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父，成就救贖。佢愛人如己，甚至為仇敵捨命。苦難季節提醒，真愛有代價，寬恕傷害者，服侍軟弱者，放下自義。喺香港嘅忙碌中，我哋愛神係咪勝過工作、金錢呢？愛人係咪延伸至鄰居、移民，甚至敵對者呢？呢個雙重誡命就好似雙翼，愛神給愛人嘅力量，愛人證明愛神嘅真實。文士嘅智慧接近神嘅國。咁我哋呢？預苦期邀請我哋反思一下，我嘅愛係咪全完全備呢？讓十字架嘅愛煉淨我哋嘅心。默想，今日我點樣去實踐盡心愛神？邊位鄰舍需要我愛人如己嘅相待呢？禱告。獨一嘅主，感謝你喺十字架上教我哋愛，求你煉淨我哋嘅心，使我哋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你，並愛人如己，拉近我哋同你嘅國度。阿門。